我是高高，196。大家有看到高高的镜片，其实蛮厚的嘛。请问这个太多鬼了。我觉得高高不止人高他真的就是也心胸很宽阔，因为他整个就觉得，好啦，就是也不是不能做啦哈。也没有，我还是会抱怨。对啊，就豆豆每次也是抱怨我啊，但我没有要嘲笑他而已。那他也没办法，还是要抱怨啊。这些机器真的有要用吗？关掉，太烂了吧，太多鬼了吧？怎么那么多 DJI？ 你嘴巴一直在抱怨的时候，其实你的手还是一直在运动，对，还是在。Hello， 大家好，我是凯西，欢迎收看《殖民室指人你有什么事》，我们现在要开始营业中喽。来，隔壁呢，这位是高高，真的长得非常高的高高。我们刚开门走进来的时候，我们就想说，哇，他的头已经快要打到天花板耶，真的超高。我们待会幕后花絮，你要知道高高跟我们合照，对，要拍一个高高站起来的照片，真的超夸张，我全部人都我先请高高自我介绍一下，好不好？豆豆。好。我是高高，196。我是高高，高高真的很夸张，196这个数。196号，对，然后我就现在的工作是自由接案的音乐人，不能说是完全是音乐人，就是做音乐相关的案子的人，这样，对，好，我们会跳剪嘛，对不对？我们这个节目。请问一下，高高，你目前我们就我们所知，就是我们查得到的资讯，就是高高你主要是在做一些跟配乐有关的，是哪方面的配乐？最早开始我是做动画、电影之类的配乐，对，然后后来就是因为工作的关系，就接触到节目的声音的后制，然后所以最近的案子比较多是综艺节目啊，或者一些旅游节目的配音。我在讲配乐的时候，就是有点迟疑，就是因为我自己认知的配乐比较是会有一点创作的成分在里面，但节目的配乐比较多其实是就是找一些版权音乐的东西，然后去配合适合的情境去套入那个剧情。所以我想象中的那种罐头音效、鼓掌声这种算是吗？也是所以这种就是素材。对。所以你现在比较主要是在做这一方面的，对，就是找素材放进去。这种就是拼凑派的。OK， 那你目前有比较让大家可以说明一下，就是比较常被为人所知的节目有哪些吗？911这个团体，不知道大家应该大家都听过。对，911这个团体有拍几个综艺节目，然后是叫做极岛冒险，然后还有欢迎光临，这个都是我做的，对。还有一个是害营业中的第二季，也是我做的。所以你是从第二季来开始做？对，也是蛮妙的，就是因为那个制作人在看到我做了那个911的节目之后，去问了那个工作人员说，这个是谁做的，然后才联络到我，然后第二季就换我做这样。我们刚刚已经听高高讲了很多他经手过的作品了哈。对，那我们进入第二个，请问你是毕业于什么系？大学是经济学系。又是一个学非所用的来宾，之前很多是不是？不是，因为我们每一次访问的来宾，他们的毕业的科系都跟他们后来从事的工作完全没有关系。我研究所去读音乐系有回来了，回到地球。对，我大学其实就是很爱玩社团，然后课业就是只有大一有顾，然后大二之后就开始就是着重在吉他社。有拿到毕业证书了有那就 OK 啦，这个没有什么问题，准时毕业，没有延毕就很好。对，那你当初是怎么进来这一行业的？你当初入行多久？从大学音乐系开始？没有其实从大学大四就组乐团，出去到处比赛那时候就是对音乐有一个体验，然后大家喜欢玩，那时候比较像是玩音乐，对，然后真的觉得要走，就是毕业之后我有1年那个 gap year 在准备研究所，然后就真的下定决心去考音乐系，对，然后那时候才开始真的有一个可能进入这个行业的感觉。那你目前合作了这么多的节目啊，或者是你曾经投注心力做过的创作这样子，你有没有比较印象深刻的案子或案例？印象深刻的案子，不管是很快乐，真的觉得我超棒，觉得自己很有成就感，还是说早知道不要，就是印象很深刻。有一次做一案子的时候，就是他们的节目的剧情就是一组艺人走在路上，然后听到一间店里面播他们的歌，然后就进去那个店里面，然后才跟那个店的老板有一些互动什么的。然后但是其实那个歌是我上的，就是我后面才加的。
就是他其实现场是什么都没有放，然后他就要设定一个剧情是这样子，然后可是那是实境节目，就是其实就是我那时候才发现说，哦，好，其实这个真的就是节目，它不是实境，它就是比较注重在节目上，然后不是全部都是真的。reality show， 对，我觉得这个，对，我觉得这个还蛮有趣，这是我一个蛮惊讶的地方。对，所以我最近做的一个案子还蛮开心的，就是可以透露吗？可以，已经播了，真的啊？对，就是有一个叫《滚石摘星号》的节目。这个节目开心是因为做节目，这好几年了，也没有好几年，就这几年下来，就是其实大部分的音乐都是上网找那个音效库、素材库，对，然后放进去，然后就是一些比较没有名的音乐，就是你不知道那些歌是什么，它就是一个符合情境的音乐这样。但是因为这个是一个滚石就是那个滚石音乐、滚石唱片拍的节目，对。然后他们就是可以让我用他们公司出的歌，然后因为滚石的歌都大家耳熟能详，然后都知道，然后我觉得可以把这种流行歌用在节目里面当背景音乐是一个非常快乐的事情。对啊，而且我觉得现在的小孩子会不会，因为我已经是阿姨了，对我来讲，滚石其实真的是非常的经典，就是从我小时候一直到我现在，我在听，我都觉得它永远都有经典，对，永远都会有经典。就有一些很怀念，比如现在张震岳什么。对啊，张震岳，现在的小孩子知道张震岳吗？应该知道吧？张震岳是有那个那叫什么？那个跟顽童的那个组合叫什么？我忘记了，但我知道。这样太危险，飞太远，就那个啦。我懂。好想要叫高高唱哦，拿麦克风递给他，讲一下配乐，节目配乐有没有痛点？就是让你一直觉得这个工作的痛点真的是什么？也不少了，就是有一些行政工作一定要做，像是我刚刚讲的版权的东西，就是电视台有一个东西叫那个 Q sheet 中文是什么？就是音乐清单，然后你要把所有你用的音乐跟你用的秒数，时间出现在几秒到几秒都写成一个表，对，然后那个表要交给电视台，然后他们会去交给版权公司，然后版权公司才会分钱给那些音乐的创作者。分润的概念。对。那但是那个表就是你要把每个时间都记下来，就那个其实蛮繁琐的。对，你会觉得我为什么要多做这些？对，作品交了就好了。对，没有办法，这是法规问题。对了，有时候剪辑就比较辛苦，因为剪辑都很辛苦。对，剪辑很辛苦。对，然后有时候剪辑辛苦的时候就会，也不是说故意，就是忘记把音轨整理一下，然后对，然后就会比较乱一点，然后我们在做混音后置的时候就会要这样移来移去，然后整理很久。对，就是等啦，前一个人剪完之后要到你那边配乐的时候，你就会觉得 Oh my God， 一打开那个档案就大概100轨，100轨，天哪！大家有看到高高的镜片，其实蛮厚的嘛。请问这个跟你一直对着荧幕剪有关系吗？太多轨了。那这个节目的配乐的话，是不是如果要接到这样的案子，你一定要有基本的，比如说会弹钢琴、会弹吉他、乐理这些东西，都一定要至少知道吧？我觉得不用。对，真的不用，完全不用啊，因为只要会那个软体就可以了。什么软体？来说一下，你工作的软体是？我工作软体是 Cubase， 可是我觉得我印象中做电视节目的人很少用这个啦，因为原本是做音乐。对，原本做音乐所以才用这个，然后就顺便用。然后比较多做电视节目是用一个叫 Nuendo，他们是同一家公司出的，但就是 Cubase 比较 for 音乐。我说不需要的原因是因为有素材就好。对啊。你完全不用自己弹东西，有一些比较制作比较不够大的一些节目，可能声音会比较失误，就是他们的音乐，因为音乐很长一段，可能2-3分钟，然后你通常一段剧情可能只需要不到1分钟，比如说40几秒、50几秒，然后你要把那个音乐剪成那个短秒数，然后要有头有尾，然后中间不能有一个剪辑过的痕迹，不能有断痕，对，所以这个，然后节奏也要一直符合就是原本的样子，然后和弦什么也不能跳得太奇怪，我觉得这个就还蛮重要，这需要一点音乐的 sense。对，其实坊间有一些做电视的，其实他们比较被称作是音效公司，就是对音效公司的有一些人可能会操作那个剪辑软体，但是不一定
会演奏乐器或是懂音乐这样。哦，好有趣哦。那我以前看综艺节目的时候，有些是现场的综艺节目啊，对，像康熙来那种弹 keyboard，对，那种现场的阿咪老师，还是以前很久以前的孔锵老师。对不起，我要泄露我的年龄 ，I'm sorry 哦。那如果是像这种现场老师，就一定要会吧，不然他怎么现场弄？可是那就跟我们不一样，我们这种就是后置。哦，所以他们那个真的就是现场配合作品弹出来。所以这种真的是很厉害的老师。哦，那个真的很厉害，对，那种抓得到主持人的。所以你就讲得出名字，就阿咪老师、孔锵老师，很少啊，因为那个真的太厉害，那门槛。不是，是因为那个节目真的太红了嘛，全台湾我就问你谁没有在看？对啊，那个年代，对，以前的综艺节目的生态跟现在真的有很大很大的不同。现在全部都放网络上。对，因为受众已经完全都转移到线上。对，也有可能现在有一些节目是比较精致化，然后就会变成说，就连音乐都要考虑一阵子之后，或是要比较精挑细选之后才能播出来，所以就比较需要用后置的。你的素材来源都来自于你的订阅，那你会需要自己去配吗？我说自己弹、自己唱，不用吧？其实通常不用，刚刚有讲到一个滚石那个节目，然后就是因为里面的主持人就是我刚刚讲到的张震岳，对，然后张震岳他在节目其中一个段落，他弹了一首歌，这样，那个歌结束的时候还有一段那个 insert 的画面过场那种，然后那时候我就需要补音乐，可是那一小段而已，然后用素材库的音乐怪怪的，然后用滚石音乐怪怪的，然后所以我就用吉他就弹了一个和弦来谱进去，就补给他，就这样，对，就补给他，这是非常非常少数会需要用到乐器的机会。没有遇到就是觉得沟通协调好像不太顺利的状况，所以应该是我觉得还好，都还好。因为他是整个心胸很宽阔的人，没有啦，就可能来的时候太多鬼，然后我就会抱怨，然后就会丢回去。可以这样哦，剪辑师不好意思，对啊，是不是出错了？鬼是不是有点太多了？对，太多是不是搞错了？这些机器真的有要用吗？关掉。那我的态度就是，如果我讲了能处理，那我就轻松一点；那我不能处理，我就用。但是，所以重点还是要都是心胸宽阔的人啊。但是有奖比没奖好。所以就都会讲一下。所以长得高心胸也比较大耶，怎么那么好啊？超棒的。我觉得我有点，我觉得我蛮爱抱怨的。虽然豆豆每次也是抱怨我啊，但我没有要嘲笑他而已。他也没办法。他还是要抱怨啊，不能让他连情绪的出口都没有啊，不能这样啊，还是要抱怨，还是要抱怨。我们继续延续刚才的话题，就是有没有遇过就是沟通啊，或者是做节目当中你觉得比较棘手、比较困难，然后让你一直呈现那种眉头深锁、案情不单纯的那种感觉？或有一些那种很繁琐的啦，就是例如说声音传过去，然后明明就原本的画面跟声音都是对的，然后但最后他们在出的时候影音突然不同步，而且前后都对，然后但只有中间一段不对，然后有被偷剪是不是？不知道，超怪的，然后就等于说，然后对，这很怪，有可能是灵异现象。什么？对，然后因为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就是正常来讲应该是那个整集节目那个影像应该要再过一次。对啊，而且头尾都对耶。对，然后可是就是那时候影像来不及再过一次。对，然后所以就变成说我要回去把声音移动一下，然后对上那个画面。对，所以这个是那种比较烦的。我觉得高高不止人高他真的就是也心胸很宽阔，因为他整个就觉得好啦，就是也不是不能做啦哈。也没有，我还是会抱怨，太烂了吧，太多鬼了吧，怎么那么多 DJI？ 你嘴巴一直在抱怨的时候，其实你的手还是一直在动，对，还是在做，但是就是有讲总比没讲好。那你平常如果有工作的时候，你一天怎么安排你的工作生活时间？怎么讲呢？怎么讲？你会就是，例如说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农夫的概念，勤耕雨读。我可能就是5、6点睡的，所以就会熬夜。会，大部分还是熬夜的。对，可是就其实没有必要，因为他们东西来，然后至少都会有至少1天的时间可以弄，然后其实要维持正常的作息是可以，但是就是你也知道这种工作摸一摸啊，对，摸西摸的，然后就变成晚。对，然后就最后1秒要交接不行了，赶快弄，然后就5点。我发现所有做创作产业的人都是这样，就是一定要压线，最后1秒把它划出去。为什么会这样？
关键嘛，我们都这样，没有前面都在酝酿那个感觉要酝酿出来。讲是这样讲，我被他打枪。你有没有不知道该怎么配的时候？不知道该怎么，就是东西来了，可是我今天没有灵感，我不知道该怎么配，怎么办？海翻，拼命的去听素材，或者是看别人的作品。你会去参考别人的作品？然后因为我会看韩综，然后大概知道一些节奏，像罗 PD， 然后就是我喜欢看那个地球娱乐室，我觉得我超喜欢我超喜欢安以生，就是对。那你就是会我觉得非常有帮助，对，汲取一些原来可以这样的感觉，像是什么东西、什么地方要下音乐这些节奏什么的，就是都会也都看得出来。那欧美的呢？你有看欧美的一些这样子的节目吗？欧美的脱口秀或者是 reality show， 你觉得他们有需要用到这种音效，还是你觉得那个风格跟台湾talk show 比较没有在用这个，所以他们跟我们不一样。有实境节目还是会用到，但是欧美的实境节目确实比较少看一点。对。因为我印象，我们以前都是看日综比较多，对。然后这几年台湾综艺也是一直都有啦，但是现在好像还是会去看大陆中国那边的，对啊，你会看陆综吗？不会，因为我每次看陆综其实蛮多就是韩综衍生过来的，就是跟韩综也很像这样子。所以我现在来问一个我个人比较不懂的地方，因为我在查高高的资料的时候，我们团队有发现几个专有名词，一个叫做节目配乐，就是高高现在在做的事情，一个叫混音师，一个叫做节目声音后期。请问这三个是一样的人吗？还是都不一样？因为这个名字节目声音后期，这是我给他们的名字，我觉得这个才是最标准，这个职业应该要叫的，这个工作应该要叫的title这样。然后混音师是他们自己打的，就是我觉得混音也是我一个工作，但是这不完全是我做的事情，就是只是我做的事情的一部分。像我做这个节目后期，包括就是要上音效，然后要混音，然后要下音乐，然后大概就是这三个部分，然后混音只是其中一部分，然后还有音效，有些节目后面就是加音效，对，但音效其实工作也就包含了混音跟下音乐，对。所以你主要是只要跟声音有关的，其实都会来到这边的后期。对，因为前期就是成音班的，成音那边会先收嘛，对，所以你都后面，所以我觉得那个后期什么，刚刚叫什么？节目配乐混音师跟节目声音，节目声音后期是比较正确一点，比较也不能说正确，就是比较精确，对，比较精确的说法。好，懂 ，OK， 谢谢高高解答了我们的疑惑，因为我们在网络上找资料的时候就觉得，为什么又多了一个名字？他是谁？答案是他们是同一个人。因为我们刚刚有偷问他，就是除了冲浪之外，他还有一个别的兴趣。对，我们就偷偷的在网络上查，就是高高喜欢爵士乐，对不对？对，这个蛮有趣的。那你为这个，你有做什么跟爵士乐有关的事情吗？就是其实我研究所就去念音乐系，然后在音乐系的时候就有修一些爵士相关的课程，然后还有例如说像我爸小时候，我爸很喜欢爵士乐，然后小时候就一直放，所以一直都有接触了。然后自己以前也玩乐团嘛，所以就是多少都有接触这样。然后刚好那个台北爵士大乐队创了一个新的团队，叫做 TJB。他们 TJB 是那个台北 Jazz Vocal， 就是台北人声爵士乐团，然后就是合唱的爵士乐这样。对，然后所以我就有机会征询就去征询。所以你其实自己跑去唱。对。所以你不只是会弹，你也很会唱嘛？没有很会，就是会。但是爵士听起来就很难啊。比较有。它跟一般的流行音乐很不一样对，市场很小啦，但就是我就觉得很有趣啦。所以感觉说工作压力很大，然后平常就是要么就去冲浪，要么就唱歌，唱一下这样子。因为我原本就觉得我可能是一个本来就比较想做幕后的人，对，然后但做了幕后之后就发现，对，有时候也蛮羡慕目前的人有表演的机会，对，然后自己现在加入这个团队就也有表演的机会，就觉得不错，对，舒压也是，然后兴趣也是。那你工作以外的时间啊，会不会有什么听到声音就觉得这个音乐不对？像我印象很深刻，我那时候在读，因为坂本龙一过世了嘛，我那时候就读他生前的小故事，就有听到说他在吃早餐的时候，就是突然觉得这家餐厅的音乐真的很不 OK。他吃完早餐之后还写纸条给那个餐厅的老板说，
我跟你说，你家我东西真的好好吃，但是音乐真的超烂。我给你一个歌单，可以请你换歌单吗？那你出去工作的时候也会这样吗？就是你在外面生活的话。哇，我这个比较特别一点，因为我都是用音效库，版权素材库的东西，所以我看到电视上都马上知道它是用哪个素材库的，看到广告都知道它是用哪个素材库的音乐，超级常看到的。对，然后还有一些 YouTuber 的音乐后面的音乐，然后我都知道哪里来的。对，这个也是就是这样子。这个就是一个职业病会都会直接知道是哪里来的。所以如果现在让你猜歌，你会都猜得出来吗？猜歌？对啊，比如说听到一段音乐，马上就是我知道这是谁唱的，这是谁的素材库这样。那个素材库的音乐都没有歌词啊。对，它就是音乐，对，但是就是你自然知道是哪里的，就代表说大家还是很常用那些素材。所以我后来就是避开那些不用，所以才要买3个。我懂了，所以难怪就是常常要就是听这些东西，太常重复了，然后很多人都用重复。对，我问你哦，因为现在年轻人都听抖音嘛，你会去听抖音的音乐吗？对，我会滑抖音，然后刷 YouTube 的 short，还是要看一下。真的知道他们现在在流行的语汇，也不是，就是自己会沉浸其中，然后出不来的。这个跟工作没有关系。对啊，我觉得还是要啦，就是例如说流行文化要知道什么都还是要，因为做节目，然后现在的东西，然后流行什么都还是要知道。对，然后不然就是我觉得这个对于你跟制作人啊什么的沟通也蛮有帮助。对，他就会觉得，你不是一个就是自己只做音乐或者只找素材库的人，你也会关心流行文化或是在干嘛的。好哦，来，我们差不多进入我们的尾声咯。来问一下，就是高高，如果你要用一段话来形容你的工作，你觉得这是一份什么样的工作？乐在其中是一定是需要的。对，然后像是其实小时候大家都喜欢看综艺节目，什么都会一直笑得很开心这样，然后自己做的时候，我觉得如果没有乐在其中，干脆不要做。就是我其实做的时候看一看也会觉得很好笑。对，就是这一段你就看到自己就笑出来。所以我觉得这还蛮重要的。所以你要有一点幽默感，对不对？对，我觉得或是就是你要能理解别人的幽默，理解大众的幽默点。讲到这个，我原本其实觉得我这个工作好像没有这么有趣，因为好比起一般的写歌啊、编曲或是写词曲的那些传统的音乐创作，这个好像不需要那么多创造力。对，它是自式化的。对，然后就是可是其实就是那一段要塞什么，然后那一段要用什么情绪，你也是可以决定。这个是兴趣上来讲，说这个还是蛮有趣。然后现实层面来讲，就是说这个其实工作机会也是多蛮多的。对，然后所以就是想一想之后也觉得其实也蛮有趣的。就是我原本会觉得创作的音乐好像比较有趣一点，比起我现在的工作。但是有一次我去一个录音室录音的时候，就问一个前辈，就是说，前辈你都不要加，我不会加前辈，就是你有时候蛮羡慕你都在做这种创作音乐工作，但是他就说创作其实有时候还是会枯竭，一定会，对，就会觉得一直要创作，有时候会想不出东西，所以其实他觉得都要有，就是像节目这种不需要这么多创造力，但是也需要还是在创作，需要很多对，还是在创作，然后需要比较多 sense 的东西也需要，然后纯创作，然后比较会消耗的也需要，但就是我觉得他给我的意思就是说平衡蛮重要的。那我们最后一个，请问如果像你刚刚这样说，不需要音乐基础，好像也可以做幕后这个音乐的后置的部分。对。那你觉得如果有人想要进入这个行业的话，你有没有对他有什么建议？我觉得是不要进来吧。没有，因为这个真的蛮累，而且老实说，就是一般坊间的音效公司给新人的新待遇对不是很好，除非要到能自己接案，才会比较有正常的待遇对，所以就是很辛苦啦。我觉得虽然不会音乐不会乐器可以进来，但是 sense 很重要所以我觉得能够成功的可能大部分都还是懂音乐然后会乐器的人我觉得啦，因为一般不会的人，例如说你可能不会，你就是对音乐的兴趣没有那么大，然后或者是你听的音乐没那么多，然后你对于这个剧情需要的那个音乐的走向，可能就也不会那么了解。对，所以我觉得大量的聆听跟练习是非常必要的。
所以我觉得还是有一定的门槛。对，我懂了。就是虽然你刚开始说实际上的技术面没有门槛，但是当你要走得长远或走得够深的时候，它还是其实有一个深度在。对，就是这样。OK， 你好会整理。不是，我不是主持人吗？什么东西啦？今天状况还可以啦，喝了2杯饮料。好，我们今天非常感谢高高。快乐。好 ，OK， 谢谢大家收看我们的节目。我们今天这一集呢也很开心，欢迎到高高来为我们解答什么是神秘的节目营销、节目后置营销。好，我不知道有没有取这个名字啊，随便啦。对。在干嘛？好了，那欢迎大家继续收看我们的殖民室，我们再陆续推出更多有趣的职人们。下次见。Hello， 如果你还想要知道各种有趣的职人大小事，欢迎继续锁定我们的殖民室，职人真的很有事。不是啦，职人你有什么事？我们下次见，拜。